大家好，嗯，我考虑了很久，决定还是要再出这一期视频吧。嗯，希望那些有想法、想往这边来的那些兄弟们，呃，认认真真的听完我这段话，可能时间有点长，哎，但是还是希望你能认真的听完，然后三思而后行吧。第一，是吧？给大家说一下。 就是工资待遇的问题，还有好多人一直在问工资待遇的问题。呃，因为呃，像我们外国人过来，语言又不通，对吧？呃，基本上就是一个普通士兵，工资就在每个月啊、呃，每个月加所有提成，每个月的工资基本上就在二十五万卢布左右。现在的汇率比较低，换成人民币不到两万块钱。 就是工资的问题，还有你们说的那个奖人头奖励啊，什么打坦克的奖励啊，打我打那个侦察机的奖励啊，打防空导弹的奖励啊，这些你想想就行了啊，几乎是不可能做到的，因为这些技能特殊分队很基本不可能让你一个外国人参加的，对吧？呃，为什么呢？我就给大家解释一下，我我我们这边的有一个同胞兄弟，他是炮兵的。 呃，就由于语言不太通，对吧？每次让他爆炮弹的时候，让要燃烧弹，他给爆成照明弹，对不对？要高爆弹，他给他，给他给爆成燃烧弹，对不对？要极速极速弹，他那个爆成高爆弹。他指挥官真的都直摇头，非得要把他送到突击队去。所以说呀，真的，大家一定要好好的啊，考虑考虑。我说的真的都是真话。 希望大家还是三思一下啊！不要相信网上啊一部分人，在那美化战争，啊，在那美化事实真相。然后第第第二是啥呢？第二就是，啊，呃，有些是吧？呃、啊，给你说个实实实际例子吧，对吧？呃，前就是有个同胞嘛，也是咱们的同胞，来这之后美化战争，忽悠了几个。 多人过来，呃，本来说是啊，说是要要要让人家跟着他一块干的，结果人家来之后，把人家送去前线，几个人吧，现在已经牺牲了一两个了。唉，吃人血馒头的现在有那么几个人啊，我现我也不想与他们为敌，我也就不点名道姓了，对不对？呃，批自己的假奖励证书的啊，带自己假军衔的。 啊，还有，啊，吹牛逼，这怎么怎么的，多的很，真的，真很实实在在多的很。我也不点名，对不对？也不不啥，聪明的人一看都能知道。所以说，还是就一点，我不针对任何人，只是说事儿。希望那些有想法的兄弟们，你们知道吧？看网上这些信息的时候，三思而后行，不要人家说人家是干什么的，多多怎么怎么的，你们就相信了。 看一看，乐一乐就行了。网络世界嘛，虚拟世界，他就是乐一乐，看一看就行了，不要当真。你当真了，你就错了，真的。还有一个兄弟也是来没多久，私信我，嗯、呃，说让我帮帮他。我说我怎么帮你嘛，对不对？我能帮你的无非就是，我来的时间比你长点，给你讲讲你注意些什么东西，对不对？把你送到前线了，你应该注意些什么东西，应该多带些什么东西，少带些什么东西。 然后我们聊起来，他给我讲，哎，他来的时候，嗯，可能在国内干过几年兵，是吧？有两把刷子。然后那些教官看他表现的哈、啊、还不错，就把他送到突击队来了。第一次直接送到突击队，拉到拉到上面打了一次，真真切切的，直接吓哭了。啊，也是有两把刷子的人，在战场直接吓哭了。 还有吓尿的，对吧？各种各样的都有，不是说他们怂包，也不是说啊他们怎么地，不是那么回事的。这是真对事不对人，知道吧？为啥呢？因为大家都压根不知道战争到底是个什么样的情形，都在看电影、听别人吹嘘、玩游戏，感觉啊、哦、战争多刺激，怎么怎么的。它除了刺激之外，它还要命呢，真的生死一秒钟。 你这一秒再说话，下一秒真的就可能就没了。就前两天，我们后勤补给小小队的兄弟，咱们送送物资，那路都是平常路，他就往偏上走了一点点，一个地雷把右脚后跟炸烂了，把左腿给炸断了，对吧？你们有些人说啊，你想好了，你你无所谓了，无牵挂了，死了就死了，对不对？当男人一点，死了死到战场上也是吧，也怎么怎么的。 这是你现在的想法。如果你来之后到真正的战场上的话，你可能比谁都想活，不想死了。真的，他这个死不是说你的一了百了，啪直接就死了，没有痛苦。可能让你受伤了，你自己看着你的你你你的血止不住，你的生命在一秒钟一秒钟流逝的时候，你怎么办？对不对？还有，你胳膊腿炸断了，把你救好了。 你成个残疾了，你怎么办？你怎么能自行了断、自杀吧？那多痛苦的事儿、啊、呀！啊，我都不敢想象。你说胳膊腿上炸断了，哦，那得多疼啊！那得受多大罪啊！还有现在啊，对方打算，大家看新闻的知道，对吧？对方打算把他们什么精神病呀、啊、艾滋病呀、啊、各种各样疾病、有传染病的那些人允许过来当兵，对不对？万一对不对？你给对方硬刚的时候，血再溅到你身上。 对不对？那些臭气气味再传染到你身上，你再得得一个传染病，你想了没有？战场，这是战场，兄弟们，这是真真切切、真真实实战场。大家不要反问我为什么来了，对不对？我来了，对不对？我为什么来？我的为什么是可能你这辈子承担不起的，懂吧？所以说，我还是奉劝大家三思而后行。 啊，不要老是追究着啊！你为什么来了？怎么怎么的？你来了，我都不能来吗你？不是你不能来，因为我来了，对不对？我现在就是个例子，我我一个例子让大家给看，让大家明白，呃，告诉大家这些真正的真正的现状多么残忍，所以说才能才奉劝大家不是？我要没来，我也没那个资格奉劝大家，对不对？没让没资格让大家知道真实状况，对不对？我在这儿了，既然我在这儿了。 我想就是凭一点点良心吧，同胞嘛，都是同胞，都是同一类人嘛，都是一个国家的。希望能把真相告诉大家，不让大家蒙在鼓里面。还有就是，唉，咋说呢？也不知道说啥行啊！你们那些骂我的，对吧？你随便，又长不到我身上啊！你爱咋骂咋骂，那是你们的想法，对不？我不支持任何，我也不反对任何。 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对不对？你有你的工作干，我有我的工作干，只是分工不同而已，对不对？总要有人干，我不干，有人有其他人干，多得很，对不对？你骂我之前，你先考虑考虑，为你的后代积点德，没必要。我又不是你的，我又没得罪你，我又没有，对不对？给你造成任何危害，你老骂我干啥嘛，是吧？所以说，还是给大家再废废话，工资不高。 一个月现在卢布一直在跌，折合人民币不到两万块钱啊！奖励那啥你就不要想。我这个带这个部队吧还好一点，吃的方面对吧？各方面的还好一点。那些普通的部队、普通连队，那吃的一言难尽，真的。现在已经有很多同胞死在这个战场上了，真的太多了。除了我们的同胞。 你们没我之前发发了些视频让疯，让封了不让发，真的是横尸遍野，真的是横尸遍野。十平方有多大？没多大吧，可能有十几二十具尸体，一点都不夸张，真的，横尸遍野。在古代战争冷兵器时代，它可能横尸遍野是整完整的尸体；现代，那横尸遍野，胳膊腿满天飞，哪哪都是胳膊腿手脚，真的。 真的奉劝大家，希望大家三思一下，冷静一下，啊，没必要。你有些好多就是私信，各种各样私信我的，或者是各种各样说来了的那些经历，对不对？哎呀，我说太多太多了，各种各样的事情都有。你想想，你说你你想好了，你来死了就死了，都无所谓，感觉来行有补助金。你想了没有？你一个人来了。 你死了，你的补助金谁给你领？对不对？你说你个人行为，你不麻烦国家，对不对？行，你来了，那你死后，你的父母他总得找国家吧？国家还得出面去处理你的事情吧？对不对？又又给国家在国际上造成了很大的舆论吧？这不都是给国家找麻烦吗？是不是？所以说，兄弟们，三思而后行吧。还是那句话，三思而后行吧。 这是真正的战场，残酷的不能多残酷。世界上最残酷的就是战争，尤其是现代化战争，到处都是飞来的炮弹、无人机。说着话说着话，人就没了，啊！看着受伤了，没有办法，我亲眼所见，真的，我的战友在旁边受伤了，我止不住他的血，没有办法，亲眼的看着他的他的生命一秒,一秒钟一秒钟流逝，你知道吧？ 你们知道，你自己看着跟你摸爬滚打的战友，他，嗯，生命在一秒钟一秒钟流逝，你没有办法。然后他那种渴望的眼神吗？人在正常的时候都感觉都想好了，我不怕死，无非就是死嘛，怎么的是无非就是死，但是他不是让你痛痛快快的死，是让你惊恐、让你渴望的死，在在你胳膊腿，是吧？ 炸断了，止不住血的时候，那血在一直在往外流，你的生命就可能在这几秒钟、几分钟没有的时候，你能想象那时候吗？我亲眼看着我好多的战友，我救不了他，你知道吧？几束炸弹飞过来，防弹衣炸穿了，那满背的弹孔，满背的血，止不住，他只能在那痛苦的啊啊大叫，胳膊腿炸断了，那血往外窜。 绑了三个止血带也止不住血、啊，没有办法，战友受伤了还在打，他只能自力更生，自己爬着往战线边上爬。我们帮不了他，真的，兄弟们，听我一句劝，三思而后行，对不对？还有你们要看到视频的家长们、父母们，你们也多给自己的是吧？在外面上班打工的孩子们联系联系，可能你们的一句关心，对不对？一句问候。 就能让他们在挫折当中、在困境当中看到一丝光明，对不对？都不要自己沉浸在手机当中、网络当中，多关心关心自己的身边人。很多人给我发都是绝望生，生生活的压力、工作的压力、生活的所迫和情感感情所迫，很多很多这方面的原因。所以说，我也奉劝。 哎，长辈们、朋友们，多给自己的身边朋友联系联系，关心关心，鼓励鼓励，对不对？有些人真的，自己在想不通那一刻，需要亲人朋友的关心哎。真的很残忍，特别残忍，等你不服气，亲眼目睹。 的时候，我到现在我都不敢想象，如果我受伤了，我止不住血的时候，我那最后几分钟，我该怎么办？我不敢想象。行了，不多说了，三思而后行。